收看1/2强，来到你们的殿堂。哎，小梁哥啊，你之前在加拿大主修香港广东话，副修河洛语话的时候，对，你有跟外国人一起住过吗？有，我那时候住在 homestay。拜托哇，他们家人有趣了。我跟你讲，那个爸爸每天看那个影集啊，晚上不是有什么天才老爹啊、天才保姆那些，笑到大声到我没办法写功课啊，你没办法看天才冲冲冲。对呀，而且呢，我那个 homestay 的妈妈，她是那种欧洲移民，你知道，每天就在那边画油画，哦，或者说用蜡笔画，很有气质，很厉害。然后或者是在园艺，就是后面的后院种东西，有时候晚上种那些东西就是我们的晚餐，什么红萝卜啊、芹菜啊、蜡笔啊，就是我们的晚餐。蜡笔，对。那我们那个 homestay 有个小孩，然后就标准的宅男，都躲在地下室里面，然后看他的6人行。哎，我觉得这一切都很符合你啊，很符合啊，因为他们就各忙各的，没有人理我啊。因为爸爸是看电视嘛，对不对？他也算半个圈内人。然后呢，妈妈这样也算园艺、胡萝卜这些拿进来就也不用花钱，符合你省钱嘛。对。然后他儿子在那个地下室当宅男看6人行，对。宅男也是你啊。对。所以这一家人就是你的亲生父母亲啊，相处得很愉快。是。对。那你呢？你那个时候应该有一些外国的室友吧？有，我有跟这个泰国人住过，泰国室友，然后也跟韩国室友住过。哇，听起来都是食物味道很大的地方。那韩国人其实我以前那个韩国室友，他不会随身带泡菜。对，可是她就是一个很漂亮的女生，但是她的床底非常乱。床底都是什么？就是一些她爱吃，因为她很会吃嘛，她没有停过，所以她的糖果纸啊，然后或是从那个学校的咖啡厅拿回来的那个装冰淇淋的碗呐，什么都在她床底下。天哪！对，然后泰国女生，因为我们泰国那个女生她是一个模特儿，所以她就是每一天就是拍照啊，就是很女生这样。哇塞！所以今天要好好的来聊一下呢，有没有跟外国朋友一起住过啦？这个室友里面呢，会有多少奇妙而且光怪陆离的事情啦？所以今天我们就请到了被外国室友吓到不要的我们艺人团代表，欢迎3位。当然，家里就是小小的联合国，我们联合国醒来。欢迎。随着时代的进步，各国交流的机会也越来越频繁。然而，当不同国家的人生活在一起，会产生什么微妙的趋势呢？今天就来好好的探讨。要问大家啊，你最不想要跟哪一个国家的人住在一起？哎呦我的答案，意大世界。不是，我跟你讲。因为呢，就是其实那个时候就是跟意大利人、巴西人还有美国人，反正就是很多国家的人，我就是住在一起。但是呢，一男上来的话，我觉得真的受不了意大利人。为什么？第一个，他比我帅。那太容易了，太容易，每个都超帅啊！这个条件不应该局限在意大利人呢。难怪你一个人住哎。对啊，不是啦，意大利的男生哦，真的不洗头。而且他是做模特的，然后就是所以每天就是做造型，对不对？然后而且台湾的天气那么湿，所以就是他这边都是油的。然后说，为什么你不洗头？他说，因为他 set 花了1个小时，那他是很臭没有关系，有香水就好。我老公有个意大利的朋友，他住在我们家住了1年，然后他很奇怪哦，我觉得他怎么平常衣服都穿很少，然后在家里走来走去的，然后你就开心了？没有，不是很恶心，不一点都不开心，因为很奇怪，你坐在那边看电视，然后就有一个男的穿着一个3角裤，他是3角，就这样走，身材好吗？他们都不喜欢穿裤子对，我不知道，女生也是啊，意大利种，对，然后他身材是像小梁哥这样，还是像那个梦多这样？有什么不一样吗？很不一样。你家没有亲子是不是啊？就是也不是那么，就是他也没有练，但是就是瘦瘦的这样子。然后，但是其实很奇怪啊。那我就跟我老公讲说，你那个朋友平常在家叫他多穿点衣服。然后他就跟我老公讲说，我没有关系，叫我们不要介意，因为他觉得这样子很舒服。对啊。但我们很奇怪啊，因为他常常会在那边走来走去啊。他控制不了自己还是？没有。他觉得看得到但吃不到，是不是？不是啊，这太奇怪了。因为有时候我们一个女生在家，他男生就这样走来走去，怕产生感情。他重视他的3角部位那边的那个。他舒服，我们不舒服。对，很不舒服，好吗？除了意大利人之外，韩国人也是啊。我以前曾经跟一个韩国女生住，然后呢，那时候是在韩国嘛。
然后我有一天回家，他就在家里打坐，然后想说，哎，韩国人会念佛啊，结果他就这样自己在那边转，才发现他是喝醉了。我想说他念经，你知道打坐这样，然后结果后来每一天啊，你本来以为他在赞叹西户，感恩西户，对呀，然后他自从那次以后，我发现他就是很爱喝酒嘛。然后我们家楼下那时候韩国住在楼下有个便利商店，然后便利商店外面就会有一个桌子，有，对不对？有。然后呢，就很多人都在那边喝酒，他只要一回去，他就会坐在那边跟大家喝酒。对，然后就把自己喝醉了哦，喝醉了，然后就回不去嘛，然后我就要下去带他。然后所以我就跟他住的话，我要么就是要练得很会喝酒，要么就是要练得力气很大，就要照顾他。因为我一个月跟他住1个月，我大概半个月都在把他带上来啊。但他就是很爱喝，很爱喝。而且是我跟你讲，以前其实我们的韩国有很多那种的那个女生一直在外面喝酒，喝到喝醉那样。可是现在比较不会，因为外面太多变态，对女生来讲太危险。他们会不会在外面大家一起喝酒很吵？会啊，也是会啊。是不是？因为我选的方向对吗？方向对吗？韩国怎么了？我选韩国。你跟韩国人一起住，你就没办法睡觉，完全没办法睡觉。我之前大学的时候，我那个房间几乎都是韩国人，我们住6个人，然后有我还有4个韩国人，1个越南。但是这些韩国人，好有一天，我在家里，我在宿舍休息。然后我已经快睡着了，要睡午觉，然后就听到啊西巴克塞基，他在那边玩那个 Street Fighter King of Fighters， 而且玩超大声耶，他们都会戴一个手套这样，啊西巴，一直输这样。好，这个一个人这样拍就算了。有一天我很不容易可以睡午觉，已经入睡了，一样听到那个大声。10个韩国人在我的房间同时骂，他那一间本来就叫飞跃杜鹃窝啊。我以前住美国的时候，有个室友，他是半个墨西哥人，半个美国人。然后他说他住1楼的楼下，然后我们其他人就住2楼楼上。然后每次一回到家的时候，只要一到门口，你就闻到一个非常非常浓的狐臭味，很浓很浓。然后我们就是想要跟他讲说，你应该要做一些处理或什么的，但他因为他不自觉，他觉得他自己闻不到的。后来我们就想说，好吧，我们就买那个止汗剂，然后放在就是他看得到的地方，离他房间很近的地方，就在暗示他。结果好几天了，那个东西都没有动过，他都没有拿，他好像当过没看到一样。然后后来我们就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，每次一回到家，我们就只能捂着鼻就抽到楼上去，后来就逼得我们只好搬家。我这辈子可能再也不想跟西班牙人一起住啊。佩德罗怎么了？对，因为佩德罗没有错。西班牙是一个很爱 party 的国家。对。那因为这一点，我觉得他们对音量的概念特别差。我曾经呢有一位佩德罗朋友，他在家里不管做什么事情都特别大声，他看电视特别大声，他听音乐特别大声，他连跟他父母亲讲电话也特别大声啊。那这就算了，我本来以为可能至少晚上会安静一点啊，那结果睡觉睡一睡呢，我听到施工的声音，我以为天已经亮了，结果不是。是佩德罗他在打呼，他的打呼声，他连睡觉的音量都特别大。你说他打呼是的声音吗？差不多是这一个声音。所以你们2个是室友啊？我们曾经一起住过。还有怎么那么衰啊？我们又在一起过。我不是。你会不会站太里面啊？这个学生要一起同框。听到有人在讲我的坏话，我一定要澄清嘛。音量我不是不好，我是因为我听的那个新闻是中文的，讲话太快了，我听不懂，所以就放很大声。然后睡觉打呼放很大声跟速度有什么关系？比较听得懂。对。然后睡觉是因为我的肌肉太大。所以我的脖子会弯。你说你的肌肉很厚，脖子悬空，这样就对了。没有错。哇肌肉太大。没想到有这种困扰哇，很屌很屌。第一次听到这种困扰。所以你是后来是因为受不了他才搬走了吗？对，基本上是这样，没有错。搬得好，搬得好，搬得好。